还有白净法，白净法到白净，是不是重重无尽？你比方说，大家你讲白净师，啊，不，你讲的白净师是你都有。好，所以这就是一种概念。到后来是要成为你的经验跟你的文字之后，在主角成为你的内化，再成为白净师，再从哇，刚刚是不是地水火风？土地、地水火风，你要空之后才有办法见。种植正见之后，你学习的文字跟你的经验，慢慢就会形成一个白净室。哇，在白净室一直走到呢，你这个时候可以跳到不动地来哦。因为我们要知良位跟加行位才能够跳得上来。跳上来之后呢，还有一个白净法，叫做妙法。有没有看到静美说的？出，再来呢细，再来呢微，再来旋，对不对？那现在科学家怎么讲旋粒子呀？你立功旋粒子而已嘛。是在讲质子、电子、中子、微中子、微子、量子、光子嘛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妙法哦，妙就是在我大脑里面是不是白净法？妙嘛，到后来是白净，连法都没有了。啊，所以它并不是一个呼口号，它是有一个次第很明显上来的。所以你假设能够训练到这样的话，首先你一定要有一个恭敬的心。你什么都没有恭敬，因为那个恭敬是一种德，所以德就是说你对万事万物都敬神如神在。所以的神就是说，因为你精神饱的人呢，你是不可能会给他倒锅啦。倒锅的是表示你根本的恭敬心都没有。现在到底倒锅都没说，你刚刚说不是我故意的，不是，是你的血毛冲出来啊。你都我有你听啊，这样巴多的是妖啊啦，这样的是愤怒啦。他就是虫啊，你要跟他驯服，他就是一个关在一个我们什么为非作歹的一个地方嘛。所以你假设空掉的话，你都没有一个附着点的，你知道吗？所以东东说还会再吃那个一点点肉，不可以的。为什么？你进入到这个阶段还在吃的话呢，表示你的身体呢一直也没有一吸嘛吸没去，你知道吗？怎么还在动着？代表什么？哈，就是这样子。下定决心，我每天呢折叠，办到要行，我宁愿折叠死在那边都没有关系。绝地而后生灵，死了，回到细子，回到阴的地方，你的心就活了。没有那个愿，就是变成原来的力量，原来的头脑了，原地就到了。对。那有可能我不知道要干比准呢，迄糖开始出来了，我就要吃，我就要吃了。你搁互伊直吃，你讲你乖哦，我要喝水，我要来运动。你在大马路边，要不要好来时之后，你就是这样子做，做了之后你喝水，甚至在旁边随便的一个单一的东西吃了，它就能量就起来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像我们今天呢，金者就是问得很好，五谷嘛，今天我们是吃什么？面线，对不对？你没有下指令哎，像我想甲你讲，供养慈爱念，念出来时阵，那面线就变五谷啊，有食到五谷的请举手，拢无看，有几个有食，我拢无食。满汉大餐。那个叫做有中要生无啦，还叫做什么辨识真言啦。所以先跟你讲，讲先供养之类，有吧？它一定要有一个无中生有，一定要有一个有啦。所以一个有不用大便嘛，因为大便能考得歪跤嘛，所以它只好变个面线哦。那你懂我意思吗？你也可以将所有的食物呢一点点就可以了，但是我再先供养它一下，是不是？因为我的念头念波改变，我的序列改变了。纵使几粒小小的一个什么面包或一个小小的一个小巧克力，我可以转换哦，这样理解了吗？这就是供养。你讲哦，冻袂掉，各位吃菜包，我们吃肉包，你看嘛有够无？供养这就转化。对，就转化掉了，因为你的意念要清楚，因为你的意念不肯定嘛，信就是道元功德母不够嘛，道本身不够，你还在二元对立。哎呦，我讲吧呢，你要洗也要干皮皮针，这就是现在目前沟通的问题。口号不能忽的。把意念想成肉包。都还有意念，那个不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就这样菜跑给你做点鳗鱼啦，那就是人没关系，那就是因为他刚开始的一个次第，那就是一个次第，为了要演变嘛，对不对？可是我们已经进入到这个阶段的人哈，你不可以一直卡在那个方便法，马上要进来，增长维新，哎，本剧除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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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个要强而有力，你才有办法切断长跟空里面不可能的，你知道吧？因为它本来就记住在中道，所以中道就是正向，到后来没有正向了。就好像刚刚我们说看到东西，那我们就会有。对对，那就道这两个就是变成二元对立，是不可能是道的哦。哦，没有对立才有办法什么回到自身行出来。哦，所以
东东，你一定要表现的哈，肚子里面那个旋毛虫一大堆。待会从你的眼睛又搜出来，而且你看无，伊会把这种给你搜出来，你知道吗？那个旋毛虫啊，所以眼压我看到你这种灯啊，耳朵啊，刚才听到奇奇怪怪，那个旋毛虫讲腰啊啦腰啊啦，所以你妈妈靠腰，是不是？它也会影响你，因为它都在我们的肚子里面。并不是恐吓你，是真的，因为我们对微观世界不了解嘛。所以呢，一味的像咱以前恰卡森港湾的嘛，以讹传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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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现在我们一定要有精准、正确、精准、快，指导黄龙。这个就是我们本剧组一定要好好的去学习的一个事物。所以了解到我们当人不容易耶，你下辈子还有没有办法当人？不一定。但是5戒10善你一定要守住。我贪嗔痴慢疑一定不能有的，我杀盗淫妄酒不能犯，这是立当人最基础的啦。因为你这样子好不好正向，你就进入到10善了。因为我们的身口意里面，我不会杀，我不会盗，我不会淫嘛。我的身体里面有没有？我精神饱了，我就不失淫，也就是不会下乱，不会负向就对了啦。所以我清楚之后，你看我的口会守着4口，我不会恶语、其余、两舌、妄语，这4个不可能会放的。所以我的生命里面、内在里面的这个什么，我的贪、我的嗔、我的痴是不可能会存在的。所以你都是保持在10善业里面，最后有10法界出现了。你在进入的时候，这就是一个白净，真正的白净式的概念了，就是可以上来了，一直上来，一直练习，一直练习。好，所以我希望说，我们今天来到这个地方哈，假你一定要改变。你无讲吼，修养那较奇怪哈。人家嘛要控制，唔是，是因为你内底糖太济咧，死去的时嘛是糖就甲你食啦，蛆啊，无你看卖你拢卖烧，你试看卖一个尸体看到物件，发生你人来食了了，嘛是你家己食了了，真的是你的蛆吃完的呢，只是那个蛆我现在只是放到其中之一的旋毛虫而已，它里面哈，我现在是没有时间内给你看，我嘛会头两到尾要给你听无，你会感觉惊死人，那一个窟窿爬，真的就是它啊。所以它里面就只有一个地方叫做扣带回，跟第2个地方就是大脑鼻子可以成为人而已，其实没有办法人而成为跳为佛。所以我希望说大家不要纵容自己，你1次方就是说你要先单一，2次方就是你一定要完完全全去操练，3次方到后来你的意念有没有？肚子再怎么饿，你吃一点点都不会饿，会饿是你的妄念在饿而已，它是不可能会这么饿的，因为你要满足它嘛。所以看刚吃肉的人，你现在转为吃素的话，他很容易饿。为什么？因为他那个旋毛虫每个人都会跳出来靠腰，你知道吗？很饿呢。这个动作就奇怪，要搞我死哦，安尼无？那轨道众生都会造成啊，所以这时候你就跟他讲，因为你是主人嘛，心王是你自己嘛，你要跟他说哈，好啊。我都不再下流了，因为肚子不会饿。他帮我喝水啦，我先将水呢供养一下，那个水就变你想要吃的，就给你搅到尾啊，因为没有能量了，你就丢掉，慢慢它就会自动走了，所以细胞会自动自杀的，道理是这个意思。那请问一下，要先切才会进到白金色，进到白金色看过这些？它是同时间共振的，因为它是一个非线性的，对，它是同时的。你当下能量进入的人啊，界跟心界其实都是同时间存在的，因为从那一天你已经断掉，没有这么多的问题了，因为你的心已经挂住这边了，所以你的肉体，比如说闻到它的时候，你知道是臭的，你知道是不能吃的，可是你会很善巧的帮它。跟顿悟是的。对，就是跟悟，但是你一定要有见悟才有办法顿悟，所以见悟就是你累世一定都懂了这个原理原则要懂，所以你们现在就在补充原理原则嘛，到时候啪。突然间就懂了哦，可是他不是读来的，你也刚刚说，我为什么懂呢？原来我记住了，工巧迷，我也依迷，我也以迷，我也因迷之后，我内迷自动就会懂的。谁？然后悟到这就看到雪芳草。会啊，你要入高深的境界才有办法看到自己啊，对不对？咱拢一定咱女生要有修迄个过程，即讲你这世袂定啥个咯，去有3顿白死去啦，3顿有无？
早上吃饭，晚上吃饭，中午吃饭，暗时要够困，中午要够困，规工就不会为了3餐，是不是？你没有办法去追求你的生命的解脱，所以你就会被这些外来的这些虫给拉走，你找不到自己。所以你现在用功在哪里，你到时候你的成绩就在哪里，这是一定的，你骗不了人的。你莫讲啊，我今天来探钱，再过来那是不可能，为什么？当下有嘛，在外面讲话，在这边专注听的，跟在外面听的人就不一样了。在外面也是在忙大事，对不对？所以为什么你假设愿力很清楚的话，你只是坐在外面，可是里面的动静你都知道，为什么？因为它没有空间，没有时间。所以为什么一进来之后，经理在讲什么，你就会有办法头跟尾触类旁通，对吗？那你假设没有的话，你往靠你就没心，你都听不懂了，对吗？这就是我们有障碍处的，障碍在那个地方。定下来的砂锅，对，因为娑婆世界它有那么多的五浊，就是要让我们去了解。首先我们会有见浊，才会有这个命浊，对，所以你累世累劫那个劫是不清楚的。所以能够一劫，你看有这么多，这么不可思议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们慢慢理解之后呢，我们的人你一定要有道源功德母啦，而呢一定要出来，这个转移一定要出来。你出来之后，你凡事会恭敬哇，恭敬想哪要避龙骨架，因为龙啊，地龙嘛，一起嗔恨心起骄傲，他是不服任何人的哦。你跟我去个转播，他永远认为就是说我的法比你高。你假设有这种心态，对不起，你是不可能有这个性的道源功德母出来的啦。所以为什么说我们一定要有这个地龙，你一定要先排开。地龙哇，什么熊贼？玄毛虫是标准的地龙嘛？玄毛虫就贼，它每一只都比恐龙、比蛇更大只。蛇啦、蜥蜴啦、恐龙都差不多同科的啦，它们都是同科的，只是演化的不同。所以我们的达尔文吧，达尔文为什么研究那么深？是凭他功德的研究啊。达尔文的阿公啊一样的，而且是达尔文都是他在研究的。好，所以我们了解到呢，你了解之后，你就会什么？你很容易顺服起来，完全呢恭敬每一个万事万物的一个灵性，好不好？你自然就可以达到，不是达到我们的进步的进化，不是哦。我们不是像那个星星一直进化来的哦，不是，是光阴天直接你有干净的就直接进入的，这个叫做什么？一生补处清净的能量，实地菩萨过来的。所以你明白这个之后，你才有办法深入的走下去，要不然绝对不可能的。所以为什么到后来整个的地球呢，就靠14万4千人而已，就0.1%的人而已，就这么简单。只有1%的人啊还在轮回，其余的人全部都平衡了。为什么？因为太阳当中就是有月亮嘛，月亮里面就是一定会有太阳的一个微光厘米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呼吸我就会有自由基嘛，我吃饭我就会有自由基嘛，我睡觉我就是会有自由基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呼吸唯独呼吸不经过嗅球。所以你呼吸还要配合你的意念，就是在专注跟大脑彼此没有办法，你才有办法指导黄龙，但绝对是不可能的。你只有空有呼吸，没有口诀是进不来的。这样大家可以认同吗？就是原理就在这里了。所以当初他夜睹明星之后呢，哇，没有下文，为什么？因为每一个人呢，他讲了阿含经吧，讲了华严讲了14天，讲了21天，嘛，没有人听得懂。你是不是开心用回归到人世间来讲？哦，所以这个生命我们一定要去理解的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来发问，好不好？麻烦你们问有深度一点的，而且困难一点的，麻烦你们，好不好？来，我们举手发问。好，来，要说但自己的名字，大声的说，最好呢，哈，上来呢又站在这边问最好。好，来，快点发问。老师好，各位白净人大家好。好。老师刚刚在讲那个几次方次元的时候，维度空间，我有想到听过一个平行宇宙，那是不是跟这个有呼应？就是我们可以超越那个时间线，就是以前的因果业力跟现在可以当下化解。然后未来宇
不用去想到未来，然后就当下就可以。可以，好来，用这个图，我再画这个图给大家看哈。马上悟到的人呢，你举手告诉我，好不好？你问的问题的人一定要知道。我现在讲红色跟蓝色呢是一个平行的，每一个空间跟空间是不相干的哦。比如说呢，鬼有鬼的空间，佛有佛的空间，我们用10次元10的空间来说就好了。它当然有无边无际了哈，我们先用10次元，我们用10次元的空间来说。我们用10次元的空间来说，这是我们所谓的一般的平行线，所有的空间都是波，大家可以认同吗？因为它是长极光的啦，你们看不到，它就是属于暗物质里面的嘛。是不是一个波？我们这一次手册，我们不是有发给大家，这一次去有参加，没有手册的请举手。我们那个手册没有手册的。我们的手册到时候你看一下哈，这有个谜题，这个谜题就是我们这一次用超度的方式，因为现在所有的空间已经打开了，哦，就是怕你们大家没有办法清楚。他有谁没有？刚才有给他了。好，这有个空间谜题，回去你看一下哈。这是一个年度的啦，有的呢哈，你就不用拿，就给没有的人哈，因为大概呢，因为他们这边有一些的能量。有没有看到谜题？有看到谜题了吗？要超度的那个有看到谜题了吗？在后面。有啊，在后面啊。这本里面有谜题哦，回去看。它就是什么？来，我们念一遍来，细胞跟细胞的共振就会产生的波，这样了解吗？这个共振就是我们说的一个点嘛，到另外一个点，是不是？谢谢。一个点跟一个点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有2点我们才有办法形成嘛，是不是？好，这个是直线波，所以成为平面，再它才有办法成为一个立体，都一定要什么3个嘛，所以1值是3，3值是1，对不对？你捌听过基督讲的嘛？圣父、圣子、圣灵，还有我们3清道子哇，叫3清哇，咱讲的3宝佛哇，口诀拢讲3宝哇。其实就是一个波嘛，所以它里面的氛围呢，都是透过，这是我们的人类里面的细胞啊。但是我们现在为什么要将这个空间改变？这里这个波有没有？我现在怎么改变？我现在从意念来改变，因为当人才有这个序列。当人，这个波是没有办法去。它是不是每天常就是无常嘛，对吧？真正的真理就是变嘛，不变就是变嘛，不变应万变嘛，所以它就是一个，这个就是我们的频率啊。大家知道频率是什么吗？都是频率，对不对？都是频率。是不是都是频率？但是我现在就是下一个指令，我的意念，因为我这个当人的时候，我的序列才会改变。那我这个空间跟这个空间呢，我假设我没有改变的时候，我假设气很低的时候，我就会进入到这个空间来。我们从我们的 DNA 染色体嘛，这是染色体分裂出来的基因嘛，对不对？是不是？这是我们的染色体基因嘛，是不是？有看到吧？是不是从染色体23对变成这么多的基因？我们身体是不是有好几百兆细胞会变成它？是不是？它是1秒钟有5000万的细胞，细胞里面又有很多的细胞，因为它是质子跟电子。OK， 所以你看哦，你这个地方序列呢，你假设能量很低，这个空间是我大概200世之前的，比如说你都有在修行的人，它里面假设你过去生，因为呢200世修行，可是你没有找到合适，所以合适就是没有满数。没有满数的时候，这个空间它可能是
属于在中阴身里面的轨道众生。你在这个序列能量太低，你就会去招感200年前的中阴间，因为他们都是平行的，你一定要有交叉才会在那个点出现。你也看到这个人，看到这个魂，就是那个空间，就是你过去修这个东西的。同样嘛，把这个鬼当做你已经有修到发光了，但是这个光你看到的是佛，是不是？结果这个空间能量太高了，你不懂得这个能量，它并不是过于不及。不是，它从正到一个程度，佛到后来变成光，变成没有了，都是一个波，一个能量而已，是不是？你大概从这边你会去悟到嘛？你太用功，你太低，是不是一个都是鬼，要不然就是动物，要不然就是光体，对吧？你这个空间它是平行的，只有在愿力当中，它才能够将这些平行的透过交集去悟到，叫做顿悟。这一点可以理解吗？好，你来讲给我听，你理解，你告诉我来。你上来说。太好了哈，对，我们将这个已经搬上去了，可以直接说谢谢。就是我的理解就是，当下那个顿悟，就是你决定要在哪一个境地。就当下就可以到。好，你说当下，比如说你过去生啊，你只是修道哈，知道有一个佛的国度，对不对？但是真正有没有佛的国度？虚空怎么会有佛的国度？它只是一个报身而已嘛，对不对？法身、法身、报身、化身。这是我们的精、气、神，神看得到吗？看不到。它是一个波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到底要到这个地方来，还是这个地方？因为这两个地方哦，这个是光嘛，这个是形嘛。你看有魂是不是一个形？看鬼嘛是一个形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你的层次还在这里？这样可以理解吗？啊，你看到马人光不？鬼有没有鬼光？有。佛有没有佛光？有。就这个层次嘛。所以在频率同时间都会接到，所以认真修行的人，你一定会有神通啊，这样理解吗？这就叫神通嘛。但是这个马边天耳通啦，因为这看电视拢看到美国去啊。马边耳根通啦，凊彩电不拢卡到英国去。马边神主通啦，凊彩回机咧拍就回去。你不用那么多通嘛，厕所通就好了嘛。好好的做一个顶天立地的一个发大愿力大志的人，服务去付出，你就会从这个里面当中呢，将你过去精进修行的，再一次通过这一世呢，继续温度一直提升。就像咱的水直直滚到尾一直提升，型根本变平啊，哇，水用大，什么都没有了，有没有？当然，为了实验让你看行星，到后来铁也会毁灭掉，因为这些都是矿物质嘛。虚空是不是都是微量元素而已，都是矿物质？这样可以理解吗？所以他们是本来就是都是平行线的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一定要透过我们当人染色体，它才有交集啊，是不是染色体是交集的？左配右，所以呢，修行是不是一点爱无安呢？有一个矛盾，到后来你不矛盾，刚刚静友画的很好，有没有？你不矛盾之后，你看你这个要走多久哈？这个啊，要走几次？这个坡啊，这个基你要走几次？可以理解吗？3大2跟几减？请问老师啊，我听你这样的说法啊，我用个人的解读，好，这样对不对？来这边解读。没关系，我这样听得到。前面请麦克风，听不到，要麦克风。大家的民主就这样子。谢谢。对不起，因为还不习惯这样的谦恭哈。因为要不然就这样子。让我慢慢适应啊，因为每个文化，每个团体的文化不同。那我的意思说，因为我只要问一个简单的，我说说看我的解读对不对而已。就说您这样的说法是说，我们人下一个修行人下一个指令会进入到它的不同的维度空间，是这样意思吗？因为下一个指令，然后这个下一个意念，那就进入了，是这样意思。我
我再画一个让你看，我们人体有几个染色体？几对？23对。好，谢谢。23对染色体，对不对？对。我们人体有23对类似这样子的染色体啦。对。它有长的跟短的，我现在就是勉强画一次给大家看，因为它有爸爸跟妈妈跟你的一点灵性，有吗？但是因为这些的染色体里面没办法，它有本身跟本市的啦。你看我一个黑点，有没有看到我一个黑点？我一个黑点代表我一世当中的什么故事，一个点。但是我这边有长的也有短的哦。我将这个点拉到这边来，你看我这个点居然有这么多的因缘，有没有看到？不画对吧？一个点就有1000个 story 啦。所以时空那么多哈，你是不是下一个指令它的序列可以变哦？可是你下的这个指令到底是你的温度是300万度或700万度或1万度，是不是一样是一个念？对，就是因为你的心有多大，是不是它可以斩断的能量有多大？有的人就是我这个念下指令，我可以让我这一世呢哈，跟修到1400之前的都可以，因为我的基因直接进入到新的空间了。有的都下了一个指令之后呢，它还是在这个指令当中一直在 story， 还在一直在悟这一点，有吗？悟这一点就是像这个一样，这一点里面有这么多的 story， 这样子可以理解吗？换句话说，你的意思是说，因为下指令的关系，所以这个能量就饱了，就跳到另外一个空间，是这样意思吗？你下的指令我一样，我的指令跟你指令有没有一样？不一定一样。我们修行的次第是不是不一样？你越宽广的，你砍断你的指令，是不是越能够去跳脱好几世的因缘？这一点你有办法去悟到吗？一个小朋友开悟，5岁的小朋友开悟的，跟他走过15年之后的开悟的能量，要斩断的、跳的，可以跳得越高吗？可以。5岁开悟跟15岁开悟哪里不一样？没有差别。时间不一样。有一个他的历练比较多，一个历练比较少。悟是不是一样有宽广的？比如说我悟了之后，只有影响1个人，就是我自己而已。有的人悟了之后是影响10个人，10个人都跟我一样，所以那能量是不是比较宽？所以我斩断的话，比如说以前累世累劫都没有去悟，突然间这一次悟到了，但是这一次他大彻大悟，就像龙树菩萨就标准的大彻大悟，有没有？他是不是学了那个隐身术，翻那个宫女的女生的那个裙子啊？是不是？他看到他的同门师兄全部都被斩死了，就只有他。后来他当下呢，大彻大悟呢，再将这个所谓的华严经再做出来。你看，我们现在是不是都在学他？了解到呢，真心忏悔。我们假设我们这边大概有1亿个都受他影响的话，他的能量大不大？大。大，你看它可以影响到几亿劫。悟就是悟在这里，是不是悟？它能量也有宽广，也有9品莲花，就像我们的那个阿弥陀佛的国度，是不是有4个国度？是不是有4个土？方便有1土，再来呢？第二，凡圣同居土，凡圣有1土。再来呢？十报庄严土。再来呢？光净土。是不是我们说的它有一个次第？是。一样都在极乐。对。但是是不是还有能量？对。但是它一定是要从凡人来修。所以他假设在凡圣同居土，下一次来的时候，他有没有可能跳到长极光？但是有可能是不是还是跳到什么？天地。是不是都要在当人的时候序列才有办法？没有一个人能够肯定说他多么棒，除非他就是已经了知之后，他每一个当下，就怕他的序列他都不懂得有这个序列。所以你看现在很多修行人不往内看，一直讲高深的文字般若，有没有？他的序列他没有去变。所以到长极光的波是一样的。只要每一个进入到，只要是长极光的波，所有的诸佛菩萨都是光光相护。那所以我们外无外内不对，就是最后都是长极光。对，真正所有。